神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雨神，你没事吧？你没受伤吧？夏荷，你没事吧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又是你！你这人是不是变态啊？你上次就是你的事，整天往人家身上撞，老变态！你错了。哦，又是你！我修，我放学就去给你修，但是现在时间已经来不及了，你只有两种选择：第一坐我的车，第二坐他的车。第一，我谁的车都不坐；第二，谁的错谁负责。我负责。你干嘛呀？你不骑车，那我只好让车骑我了。变态。